Windows 10重命名用户账户，第一步，右键单击开始按钮，左键单击电脑管理。第二步，在电脑管理窗口，选择电脑管理本地，选择系统工具，选择本机使用者和群组，选择使用者，左键单击 Peer-to-Peer 账户进行演示目的，右键单击 Peer-to-Peer， 左键单击重新命名，进入账户的新名称，如 Tom。第三步，右键单击 Peer-to-Peer， 左键单击内容，将全名为 The Pong 重新输入为 Tom's full name， 左键单击套用按钮确认，左键单击确定按钮关闭窗口，左键单击开始按钮，左键单击账户图标，确认用户名 Peter full name， 用户账户更改为 Tom full name。Click subscribe to Users Productions YouTube channel.